话浙大内外，说校园生活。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浙大电视台《话说》栏目，我是主持人姚冰吕。这许久不见，不知道电视机前的各位有没有想我呢？哎，你还别说，前阵子啊，我在我的朋友圈里 po 了一张私人帅照，怕的就是各位相思成疾。你先别急着说我自恋，这朋友圈一发呀，效果还真的不一样，我也感受到了来自粉丝朋友们的热情。不过我想说的是，最近这粉丝朋友们的胆子啊，好像也是越来越大了。那些说我后期优秀的同学们，你们的名字我都记住了。刚才也只是和大家开个玩笑，接下来啊，咱们言归正传。说到拍照啊，同学们也知道有各种各样的讲究。你见过拍的美的、拍的帅的、拍的狂拽酷炫拉风的，但是你见过拍的奇葩的吗？集体自拍、任务清单以及参赛拿奖，当这三件事撞在一起，会产生你所意想不到的神奇效果。奇葩拍是最近浙大校拍联合一英里举行的拍照娱乐游戏。在游戏中，同学们按照一份任务清单，尽可能多的在一张照片里完成指定奇葩任务，上传群体自拍就有机会赢得大奖。如果你觉得这已经够奇葩的话，那你就错了。接下来赶紧送上咱们今天的浙大最奇葩。最近对于大二以上的同学们来说啊，也是评奖评优的季节。对于各路学神大牛们来说，这也是疯抢各类奖学金的好时候。但是你听说过翻白眼自拍也能够抢奖学金的吗？对，你没有听错。西泠印象之八大传奇，寻找浙江大学最会翻白眼的人主题活动，就是通过简单粗暴的征集参赛者上传的翻白眼自拍，第一名更有高达8888元的奖学金。其实啊，这样的主题活动也并非完全没有由来，因为翻白眼是明末清初画家八大山人朱耷手底下画作的一个典型特征，所以为了致敬八大，传承经典，西泠印象才举办了这样的主题活动。如此奇葩奖学金，电视机前的各位是否有兴趣来尝试一下呢？当然，拍照也不都是搞笑的。近段时间，浙大就业中心联合摄影协会、传媒学院为16届毕业生提供免费职业照公益拍摄服务，用另一种独特而又实用的方式，为即将走向社会的浙大毕业生们送去了鼓励和关怀。当头发梳成大人模样，穿上一身帅气西装，拍照自然也是我们成长过程中的珍贵经验。然而，当我们面临着激烈的市场竞争，面临着就业和创业压力的时候，拍照也可以是母校为我们加油和助威的一种表达。接下来，让我们把视线转向海外高校。今天节目啊，想和大家分享一支来自斯坦福大学乐队。不知道大家对咱们学校云峰学院的阿卡贝拉是否有印象呢？别人学校的阿卡贝拉也同样是这样的炫酷和拉风。这些设计精美个性的海报都来自于斯坦福大学 Fleet Street 舰队街合唱团。几乎每周五在学校的书店门前，他们都会举行小型的免费演出，为斯坦福校园再添一股文艺风。而且听说啊，这支合唱队也有着非常悠久的历史，这样看来，学校的文化建设也需要我们大家的共同努力。说到这儿，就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咱们紫金港出现的一些新变化。不知道大伙儿有没有注意到，在农生环组团那边出现了很多个这样的文化长廊呢？图片里的这些地方原先都是放置废弃物的小角落，而经环资学院的整改之后，沙发、秋千、书架、台球桌，各种文娱设施都令人耳目一新。如此贴心的服务也成为了紫金港一道独特的风景线。看来啊，拍照自然也是记录变化和美丽的最佳表现。最后为大家带来一组校园新鲜资讯。10月10日下午，浙大人文学院主办的水墨清华沈花新作品展在西溪校区艺术展览馆开展。10月15日下午，第8届泛长三角地区模联大会开幕式在国会225举行，来自全国80余所高校300多名代表参加会议，活动一直持续到18日下午的闭幕式。10月16日晚，竹山论剑讲座暨 MIX 节开幕式在国会139举行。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话说的主要内容了。如果你对我们的节目有什么更好的意见或者是建议，欢迎通过屏幕下方方式与我们取得联系。同时，我们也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浙江大学广播电视台微信公众平台“声向浙大”，关注我台的其他栏目。节目最后是由我台摄影师带来的优秀摄影作品。7月留火，9月寿衣。最近天气逐渐转凉，希望同学们能够根据天气变化来增添衣物。下期话说，我们不见不散。